岛屿拿过六次以后，是孙红雷前女友，流产四次。如今59岁还单身，近几年来提起孙红雷的名字，大家都记不清他在影视剧里面演的什么角色了，大家都会叫他阎王、孙漂亮，这些称号都是在一档综艺节目《极限挑战》里被大家熟知的。孙红雷、黄渤、黄磊、张艺兴、罗志祥和王迅六人组成了极限男人帮，六个人的感情也深深打动了观众，这档节目也红遍大江南北。孙红雷不仅在事业上有着很好的成就，在爱情上也取得了丰硕的果实，生活中的他娶了一名小娇妻，今年怀生了一个可爱的小女儿。孙红雷真的是人生赢家了。不过在段幸福美满的婚姻前，孙红雷在还没有出名之前还有过一段感情。孙红雷的前女友叫丁嘉丽，她是一名国家级话剧演员，现在的娱乐圈总会评选一些影帝影后之类的奖项，这些荣誉是业界对一个人演技的肯定，但是这个奖可是不好拿的，有的演员可能一辈子都对这个奖望尘莫及，有这么一个女人却获得过六次影后，拿奖拿到手软。这个人就是丁嘉丽。丁嘉丽的感情史非常丰富，她在大学刚毕业就和男朋友同居了，怀孕以后为了事业堕胎，丁嘉丽有过两段婚姻。1986年她开始了她的第一段婚姻，婚后第二年丁嘉丽生下了一个女儿朵朵，女儿刚满月的时候，丁嘉丽就和自己的老公胡广川离婚了。1990年丁嘉丽迎来了她第二段婚姻，历史总是惊人的相似，她生下了儿子果果，果果满一个月的时候，她又一次和老公离婚了。她的老公外出工作，她耐不住寂寞有了婚外情，期间堕胎过两次。后来丁嘉丽遇见了孙红雷，丁嘉丽是一名当红的女星，孙红雷还只是一个刚进入演艺圈的新人，因为长相也不是很出众，也没有什么影视剧给他接，每天跑跑龙套当个群演。丁嘉丽比孙红雷大了11岁，当孙红雷认识了丁嘉丽之后，就开始追求丁嘉丽，两人就相恋了。恋爱后的孙红雷事业开始有了转机，又一次丁嘉丽为了能让孙红雷可以在剧中出镜，丁嘉丽居然还给导演下跪，只为了给孙红雷求一段戏。丁嘉丽还是很拼的，看得出来对孙红雷的感情很深，丁嘉丽是孙红雷的贵人，孙红雷的运气也真的特别好，这么一部戏就让他出名了。从那之后，孙红雷有着拍不完的戏，他也越来越红。孙红雷的成功离不开丁嘉丽的鼎力相助，可是好景不长，孙红雷接了一部和巩俐搭档的戏，两个人还传出谣言，孙红雷就和丁嘉丽分手了，有人说是孙红雷出轨，也有人说是孙红雷带丁嘉丽见家长，没得到同意。丁嘉丽有过两段婚姻，堕过四次胎，如今已经59岁的她已经看破红尘了，独自抚养着自己的儿女，孙红雷也有了自己的女儿，两个人各自安好。你们觉得两人分开是什么原因？欢迎在下方评论留言，关注娱乐西扒皮，更多娱乐明星资讯等你来看。